开放式耳机很难听吗？如果音质都很烂，那到底在红什么 ？Hello， 大家好，我是博巴，今天要来和大家一起体验现在市面上最火热的5款耳夹式耳机。在评测开始之前，如果喜欢我们的内容的话，请帮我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让我们持续产出更多有趣的内容哦。开放式耳机因为音源位置不同，与传统耳罩或入耳式耳机在音质表现上有显著的差异。但开放式耳机的意义，首要解决的不是音质，而是舒适度。至于音质表现，就考验各家的声学技术的调教与机体设计。开放式就是开放式，露天电影就是露天电影，要求变得微秀就有点点错重点了。我这边手上有5款来自不同品牌、不同价位段的耳夹式耳机，价格横跨1000元等级到近万元，分别是 QCY Krusky C30、Moondrop Hill、Soundcore Aero Clip、Sharks Open Docs One， 还有 Boss Ultra。QCY Krusky C30是5只耳机里面最低价的耳机，只要台币1290元。外观设计像颗扁扁的蛋，单手可以轻松翻盖。单边耳机重量只有轻巧的5公克，10.8毫米的动圈单体，续航时间5.5小时，搭配充电盒可以使用25小时，算是偏低的水准。耳机本体设计成双头都是水滴型，尾端有亮面金属的触控面板。C 型桥采用镍钛合金属材质，夹力是这5款中最强的，当然这也导致强烈的佩戴存在感。电磁仓磁吸力非常强，有清楚的左右标示，佩戴过程中有点阻力，也因为水滴源头的设计，一次到位有点困难，需要调整一下才会找到正确的发声位置。佩戴稳定性非常好，应该很难在地表上的运动将它震落。QCY Krusky C30是没有实体配对按钮的，在初次配对的时候，直接取出耳机就会自动进入配对模式。如果没有出现，可以尝试同时轻触2侧金属触控面板5次，耳机上的状态指示灯便会开始闪白灯，刷新配对状态，3秒内便可以轻松连上。支援双设备连线，可以无缝切换音源，支援 SBC 跟 AAC 2种最基本的编码格式。接下来就实录给大家感受一下。Strike, turn, hammer and burn. The bellows teach and the fires burn. Iron, boil, temper and toil. The forge ain't hot if your blood don't boil. QCY Krusky C30给我的第一感觉就是人声清晰，乐感悠闲，但声源远，是一个天然的咖啡厅模拟器，很适合听点微醺的 mellow 或是 jazz 音乐。虽然在开放式耳机中低音不足是个常态，但这款耳机的低音应该是这5款中最弱的。搭配 QCY App 可以调整预设曲线，也有10道自定 EQ 可以玩。总结，这支 QCY Krusky C30主攻的就是高音的突出。建议如果喜欢听摇滚或者是 EDM 鼓点强的张力音乐，这支小白兔耳机就可以跳过了。QCY Krusky C30触控功能可以透过耳背后金属亮面控制，或者是敲击 C 型桥。但是老实说，真的很难触发成功。虽然 App 里面也有一个调整灵敏度的选项，但其实并没有解决问题。意外的是，看网络影片的时候几乎不会感觉到延迟，但是像是玩音乐游戏的话，延迟就会很明显。这个时候就可以在 App 中开启游戏模式，可以有效降低延迟至55毫秒内，勉强可以应付游戏需求。做个总结 ，QCY Krusky C30适合听音压轻柔的音乐，人声清亮，低音细节衰减多，音长小，佩戴感受偏紧，存在感高，是我认为非常挑耳朵的机型。通话功能普通，触控功能不佳，实际续航偏弱。但是就是因为它的价位处于1000元入门的位置，综合它的音质，我觉得是符合它的价格的。第一眼看到这只耳机，马上就被这科技感的太空胶囊设计所吸引。这是水月雨家所推出的音乐胶囊 Moondrop Hill。
价格台币1350元。充电仓材质采用亚克力，充电位置位于座舱底部，没有实体配对按钮，只要轻轻推动座舱部分就可以将耳机旋转出来。这个过程趣味度拉满，没事拿来转一转，可以当做解压玩具。小缺点是太容易旋转了，如果能再增加一处固定就好了。耳机不分左右，单耳只有5公克，想怎么放就怎么放，好评。这边要特别称赞它的 C 型桥设计，记忆钛合金包裹着亲肤 TPU， 弹性非常适中，佩戴感就是今天介绍耳机中最小的，真的出乎意料。因为对我来说，舒适的佩戴感才是耳夹式耳机最基本的功夫。而除了好拿取之外，佩戴过程中完全不会有什么阻力。耳机本体一圆一整头的设计，可以让人一次就定位，佩戴体验非常之好，稳定性也完全没有问题。耳机支援基本的 IP-X4 防泼水等级，蓝牙支援最新最领先的 6.0， 支援双设备连接，不错的8+20小时的续航能力，使用13毫米扩散场特化型圆形低失真驱动单元，采 SBC 跟 AAC 基础编码，来听听它的声音。Strike, turn, hammer and burn. The bellows teach and the fires burn. Iron, oil, temper and toil. The forge ain't hot if your blood don't boil. Blacksmith, blacksmith, forge me a blade to slay that evil heel. A sword that gleams like diamonds that can make the darkness kneel.看看价格，再听听这个音场。水月雨，你对我下了什么药？我只能宣布，这是这个价位段，甚至上到3000左右，都算是极度优秀的耳机。Moondrop Pill 所产生的空间通透感，真的很难在其他开放式耳机体验到。加上中高低频解析都很不错，尤其低频的鼓点、弹性与下潜延伸都很优异。加上官方 App 的自定义 EQ 调音，甚至还提供众多玩家的曲线可以尝试，可玩性太高了。触控面板位于小枕头的区域，触发灵敏可靠，可以很好的进行媒体与通话控制。轻触2下播放或是暂停音乐，或是接听或是挂断。左3下是上一首歌，右3下是下一首歌。任一侧4下进入或是退出游戏模式，任一侧长按1.5秒则是可以拒接电话，两侧同时按压8秒则是可以断开目前的连接设备，没有入离耳侦测。总的来说，这是一款音质调教优良、跳脱框架的充电仓设计，佩戴舒适、触控顺畅、功能近乎完善的耳夹式耳机，我只能推爆。我们继续提升点价位，来到台币3490元的 Soundcore Aero Clip。充电盒与耳机本体都采用雾化涂层，边角圆润，低调有质感，但是有点不防指纹。有分左右耳，有实体配对按键，唯一的指示灯在开盖边缘处，可以显示充电盒的剩余电量还有充电状态。C 型桥采用扁状钛金属包覆硬质 TPU 材质，非常坚固强韧，但这也导致了这款耳机佩戴感略为明显。我自己长时间佩戴后，耳朵会比较容易出现一些酸痛的情形。一样是采用馒头枕头的造型，佩戴定位非常容易也很稳定。但如果因为耳型的关系戴不住，官方也有提供细胶耳挂，可以加强稳定度。支援 IP-X4 防泼水等级，出门小雨、治汗水都不会有问题。采用12毫米动圈单体，支援蓝牙5.4、SBC、AAC、LDAC 音讯编码，没有入离耳侦测。不错的8+32小时的续航，单边重量为5.8公克，有支援双设备连接。来听听它的声音。
the fires burn. Iron, oil, temper and toil. The forge ain't hot if your blood don't boil. Blacksmith, blacksmith, forge me a blade to slay that evil heel. A sword that gleams like diamonds that can make the darkness kneel.在 AAC 模式下，人声高音细节普通，但在开启 LDAC 后，细节稍微增加，声场也会再开阔一点。中低音量感多，但低音弹性、延展性都很普通。优点是声量很大，我觉得SoundCore的预设调音会压制高低音的趋势，让歌曲听起来更集中跟贴耳，线条感清晰，但听久了可能会有点疲劳。如果想要解放这只耳机的实力，还是得要自己调一下 EQ 会比较好哦。我对SoundCore的 App 一直都很满意，就算是入门产品线，还是会给出非常丰富的软体功能。这次的 App 界面一如既往的简洁顺畅，触控区域位于 C 型桥，触控还算灵敏，但是我不太喜欢滞后的触控声。触控手势双击为播放暂停、接听跟挂断，3级为下一首与拒接来电，手势都可以自己再指定。这只耳机印象最深刻的是装置连接速度与切换速度，几乎只要连过一次之后，只要有戴上耳机就会直接连上，不需等待。双装置切换有够丝滑，已经达到水果耳机的程度了，非常好用。LDAC 模式目前是没有遇到断讯不稳的情况，应该是不用太担心。可惜的是，这只耳机并没有提供游戏低延迟模式。虽然看影片是不会有感知延迟，但是在游戏中就很明显了，不太推荐游戏用途使用。总而言之，这只耳机符合 SoundCore 1分钱1分货的扎实产品定位，声音稳定、清晰，量感充沛，活力十足。但解析与下潜都略微缺乏与收敛，需自行调整。雾化低调的充电盒，略紧的存在感，变态流畅的装置切换，丰富的 App 可自定义性，优良的续航，可惜没有无线充电。我给它的评价就是没有惊喜，但是绝对可以符合绝大多数人对于耳夹式耳机的期望。接下来来到价格6、7千档位的 Shark Open Dot One， 目前尚未在台湾上市。虽然说 Shark 是一家主攻运动耳机市场的品牌，这次的 Shark Open Dot One 的外观却让我觉得有种高端精品的质感。香槟金属雾面与米色消光的搭配显得高贵有气质，是今天颜值最高的选手。Open Dot One 佩戴不用区分左右耳，单耳重6.5公克，搭配0.19毫米极薄钛片包覆亲肤细胶，能量舱与动态弧呈现非对称的形态。佩戴过程阻力普通，但是带来耳朵压力却意外的轻微，甚至颇舒适，稳定度非常好，有 IP54防尘防水，应对汗水跟小雨毫无压力。使用内磁是11.8毫米双驱动单元，听说有等效16毫米单体的效果，支援基本的 SBC、AAC， 但是没有给 LDAC。毕竟 LDAC 对于目前的开放式耳机来说，细节提升感知还是不够强，主要还是需要在定位传声的技术上做突破比较有意义。有入离耳侦测，优秀的10+40小时的续航。现在来听听它的声音。Strike, turn, hammer and burn. The bellows teach and the fires burn. Iron, oil, temper and toil. The forge ain't hot if your blood don't boil. Blacksmith, blacksmith, forge me a blade to slay that evil heel. A sword that gleams like diamonds that can make the darkness kneel.
royalty. They'll be calling me, calling me. They'll be calling me royalty. Best to give me loyalty, 'cause I'm taking the world, you'll see. They'll be calling me, calling me. They'll be calling me royalty.这只耳机很厉害的地方，就是它好像不用特别调整位置，听到的声音都挺不错的。跟其他需要仔细调整佩戴位置的耳夹式耳机来看，方便很多。声音干净纯粹，空间感充足，中低音量感非常自然，浑厚动感。高音有被压抑，听女生的时候会觉得有点不够亮，整体非常贴耳舒适。果然，这个价位就可以提供的音质跟感受就是进步了一个档次。使用官方 App 可以开启杜比音效，开启后声场会更加扩大，沉浸感更强。增加了声音湿度，我自己会偏好开着，有种模拟听2声道喇叭的感觉。触控控制还算可以，只是需要稍微用力敲打动态弧的部分，是不会有什么不适感。一样双击音乐暂停播放，电话的挂断与接听，长按左边是音量调小，长按右边是音量调大，也都可以拒接电话。只有长按手势可以自定义功能。支援蓝牙 5.4 的连接速度也是非常快速稳定，有双设备连接，但没有低延迟模式。看影片是不会感知有延迟，但是玩游戏就不建议了。总体来说 ，Sharks Open Dot One 做到耳夹式耳机所有该完善的项目。作为准高阶开放式耳机，我觉得非常值得推荐，是一个高品质耳夹式耳机的标杆。终于来到我们今天的最后一款，也是最贵的一款，我们的大 Bose Ultra。价格台币9500元，机身采用半消光灰白色，后面有配对按钮。打开舱盖，采用非对称的设计，柔软宽大的 C 型桥，扁平的出声孔，可以看到耳机造型与前几位差距非常大。中间有2个耳机状态指示灯 ，logo 下方也有一个蓝牙指示灯，颜值与 Sharks 不上不下，都是精品的等级。但这款的充电盒做工好像有点差，都这价位了，难道不能再坚持点吗 ？Bose Ultra 单耳重6.5克，搭配亲肤矽胶连接电池仓与发声部。佩戴过程阻力非常大，需要先用中指撑开连接矽胶才会比较好戴上。戴上感觉也还行，稳定度也非常好，但因为重量，使用上还是会有明显存在感。有 IPX4 防水，可以应对汗水跟小雨没问题。单体大小官方没有公布，支援 aptX、Adaptive、AAC 还有 SPC， 支援 Snapdragon Sound， 可以使用支援的 Android 手机提供接近 CD 品质的传输。有多设备连接，有沉浸式音效，但没有入离耳侦测。普通的7+24小时的续航，支援蓝牙 5.3。现在来听听它的声音。Strike, turn, hammer and burn. The bellows teach and the fires burn. Iron, oil, temper and toil. The forge ain't hot if your blood don't boil. Blacksmith, blacksmith, forge me a blade to slay that evil heel. A sword that gleams like diamonds that can make the darkness kneel.不用说，这就是开放式耳机中目前顶级的声音水准，音场宽广，中低音磅礴浑厚，声音干净清晰，立体感、包围感都很震撼。
高音平时不强调，非常耐听，真的没有什么好说的。如果再开启沉浸式音效，那种演唱会的临场感真的会上瘾。BOSS 的 App 也是干净整洁，自定义 EQ、沉浸式音效、蓝牙设备管理、自定义手势、语音助理等。意外的是，这支竟然没有触控功能，是将实体按键做在电池仓的金属顶上，其实是蛮聪明的操作啊，不再会有误触或是触控失灵的麻烦状况。而身为专攻音质的顶级耳夹式耳机，延迟的部分影音都是没有问题的，只不过游戏就不用想了，也没有低延迟模式。总结，这只耳机就是妥妥的高阶开放式耳机。在众厂家还在持续更新自家的定向传声技术时，这一支1年前的耳机仍旧是市场上音质效果最好的耳夹式耳机，没有之一，没有愧对 BOSS 在大众化音质上的追求与地位。9500元的价格其实真的不便宜，适合追求无负担、长时间运动，又要追求最佳音质与颜值的新潮人士。这样的实力与价位还是没有对手的。讲完了这5款耳夹式耳机，最后来横向对比一下。如果你是想要入门浅尝耳夹式耳机的舒适体验，那我个人首推 Moondrop Pills。它也不向价格妥协的清新音质、新潮的电子仓设计、优秀的触控操作、近乎无感的佩戴体验，还有稳定的通话，非常轻易的拿下最佳 CP 值耳夹式耳机的称号。但如果你是想要追求中阶音质与价位 ，Soundcore Aero Clip 以最优秀蓝牙连接速度与切换速度，还有模范生等级的 App 设计夺得最佳功能奖。如果你是想要面面俱到，舒适度、音质、操控、外观、续航、环绕音效、价位都到一定的水准，那也只有 Sharks Open Dot One 能到达这样的要求了，真心大推。最后，你是一个最在乎音质享受与大品牌名号的使用者，那就直上 BOSS Ultra 吧。直逼10000元的价位带来真的就是持续领先的音质保证，目前还是没有对手。哇，今天的影片真的是漏漏的，花了蛮多时间帮各位整理5款耳夹式耳机的特色，希望能帮到各位在挑选耳机时有参考资讯可以选择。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请帮我们留下一个大喜欢，让我们可以持续制作有趣的影片哦。另外，我们异想空间粉专每个月都会有抽奖，欢迎到脸书粉专追踪我们的最新资讯哦。我是波巴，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